监视器拍下一辆休旅车通过路口后，突然往右偏移，接着直接撞上停放在路边的黑色休旅车。夸张的是，休旅车右前轮骑上黑色车辆，斜卡在车窗和 B 柱间，车身倾斜，像是表演特技一样。民众和车主听到碰撞声，跑出来查看，发现爱车被跨骑，两台车叠在一起，超傻眼。就听到嘣一声啊，就看到车是这样子啦，他就说晃神啊。这起事故发生在24号下午3点左右，肇事的休旅车从苗栗市府前路往北行驶，在施工所附近前撞上停在停车格里的黑色休旅车。55岁张姓驾驶自行爬出车外，没有受伤。他声称最近因为感冒吃药后改善，但还是会一直咳嗽。当时他刚过路口，突然咳嗽又打了一个大喷嚏，手晃了一下，动到方向盘，才会偏离车道失控撞车。要去上班哈？对。咳嗽，有吃感冒药吗？咳嗽有啊，有，因为蛮咳的啦。咳嗽之后，后来可能那个方向盘就没有打好，还有打喷嚏了。就撞上去了这样子。等你反应过来，已经撞上去了。对。张姓男子驾驶自小客由府前路南往北直行，至府前路61号时，不明原因偏离车道后，撞上路边停放的自小客。警方表示，肇事驾驶酒测值是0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详细事故原因还要厘清。不过，被撞的黑色休旅车锁后车尾撞凹，满是刮痕。车主说，好好把车停在路边车格内，居然也会被撞，爱车被撞成这样，暂时无法使用，觉得很倒霉，将向肇事驾驶求偿维修费用和损失。东森新闻谢宗化在苗栗采访报道。